很高兴在2012年的最后一次表演 OK， 然后很多朋友大家一起坐在这边，哦，没烧香去了。下一次表演大概就是明年了哈 ，OK， 明年的一月底。OK， 我们是流金岁月，还有熊咖啡啊。OK， 如果在脸书上，要找我们的话，就请各位打熊咖啡与流金岁月，OK， 应该可以找到我们。我们不隶属于任何组织，我们也没有任何的头衔啊，就是只是单纯喜欢音乐，喜欢唱歌，所以不太能够常常在这边为各位表演，因为大家都有工作哈，都很忙，所以我们只能每个月安排一场，就是每个月的最后一个星期六的晚上，8点到10点，在这边跟大家一起分享。那今天第一次，我们开心有其他的朋友跟我们一起来做这样子的事情，我希望这样子的事情可以越来越多人一起来参与，一起来跟我们分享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最后把这首歌唱完，然后祝各位要祝各位有一个愉快的周末假期夜晚了。好，今天是4天连假的第一天，开心啊！好 ，OK， 演唱这首童安格的《忘不了》，作为每一次的最后一首歌曲。为何一转眼，时光飞逝如电，看不清的岁月，抹不去的从前，就像一阵风吹落恩恩和怨怨，也许你和我没有谁对谁错，忘不了你的何不让这场梦没有醒来的时候，只有你和我直到永远。为何一转眼，时光飞逝如电，看不清的岁月，抹不去的从前，就像一阵风吹落恩恩和怨怨，也许你和我没有谁对谁错，忘不了你的泪，忘不了你的好，
只有你和我，直到永远。忘不了你的泪，忘不了你的好，忘不了醉人的缠绵，也忘不了你的誓言。何不让这场梦没有醒来的时候，只有你和我，直到永远。只有你和我，直到永远。OK， 那我们就下次见了。OK， 祝各位愉快的周末假期夜晚，新年快乐，晚安，拜拜。